今天也是直接来拆2个快递，好吧？先拆这个小的，都是哪吒之魔童闹海的主题。哇，你们看，好帅！这个有个膜，一会儿咱们给它撕掉，先把冰箱贴给它贴上吧。咱们直接给它撕了，爽爽的撕下吧。哇，好爽！撕完后也是非常透了呀。然后是这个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它的肤色都不一样，这边偏红，这边有点偏黄感觉。不过还是非常的帅，一进门就会发现2个帅哥在看着自己。咱们看一下这个大的是什么？哇，看见脚丫子了，好像是手办，哪吒的，这个敖丙的。哇，海盐棒棒糖都掉出来了呀，真的是。咱们先看这个哪吒的，大头下雨不愁身体，小脚丫。哎，这颜色怎么是这样的呢？这颜色不正啊！这敖丙咋长那么丑呢？还我正版饼饼！好吧，先组装看一下吧。你们看是不是很像女的？我就请问一下，这你什么意思呀？这哪里好看了？一点也不好看。